所有同学抬头挺胸，保持微笑。第三排右边第二位同学，抬头抬头，头发挡住脸了，头发挡住脸了，头发挡住脸了。吃了没有？我开车送你吧。你看，你看，他的照片是不是有 P 过的呀？他哪张照片没 P 过？你看这张，太假了。豆豆，你考什么学校？海边工业，哈尔滨财经，都是北方的学校。你考那么远干嘛？反正就是离我爸越远越好。接个电话。对对对，我一定要做的。风险很大吗？买份保险啊。豆豆，你为什么选那么远的大学？我喜欢北方。可是那边太冷了，你在南方长大，而且从小又容易感冒。从小我已经不是小孩子了。还是选离家近一点的大学吧，我也能照顾你。我不需要你照顾，要不是你，我的脸会这样吗？停车。不需要你照顾，要不是你，我的脸会这样吗？我已经不是小孩子了。刘海要剪短吗？不要不要，留住他。你吃了呢？啊！哎，你怎么把头发弄成这个颜色？要你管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豆豆生日快乐！把头发扎起来吧，别吹蜡烛的时候烧到头发了。一转眼18了，女儿长大了，真是越来越漂亮了。都怪爸爸遗传了这块胎记给你。小时候我总逗你，这块胎记挺好的呀，跟爸爸的一模一样，走到大街上谁都知道你是我女儿，永远丢不了。现在我知道你烦我，不愿意看到我，你越来越躲着我，因为怕越来越像爸爸，像爸爸一样没什么本事。这么多年也没给你好点的生活，也怕像爸爸一样在人面前抬不起头。爸爸知道你许的什么愿，
去吧，去把那块胎记去掉。爸爸支持你。